亲爱的弟兄姐妹们，今天我们一起读《宗徒大事录》第9章1-30节。这一段主要讲扫路的规划，他规划以后马上讲道，之后呢又去耶路撒冷讲道。我们就先看这几段的内容。对于扫路规划，圣路加在《宗徒大事录》中一共描述了3次，可见扫路的规划对当时的教会有着多么重要的意义，而且对圣路加的神学思想也有它非常大的重要性，因为可以说圣路加特别强调救恩走向外邦人，而保禄他是一位外邦人的宗徒，所以对于他的规划自然圣路加是非常看重的，一连3次记述。当时在第8章第3节就已经讲扫路迫害教会，到处进入各家，连男带女都拉出去押到监里。刚起了个头，后来就讲腓力伯的传教事情，把扫路的事就隔开了，在这里又连在了一起。讲完了腓力伯，又开始讲扫路。第9章一开始就说他仍然向主的门徒口吐恐吓和凶杀之气，这一次更变本加厉了。他去见大司祭，求他发文书。大司祭当时是约纳堂，是老大司祭伊亚纳斯的儿子，他是在公元36年接任的。为什么要让大司祭发文书呢？因为各地的会堂，这些基督徒他们当时还没有完全分出来，虽然信了耶稣，他们大部分是犹太人，还是按时进会堂去祈祷。你如果去会堂抓人，会堂长就会阻拦你。如果有大司祭的文书，那是最高的圣殿的司祭，所以那等于是当局的，犹太当局的最高权力，由他的文书到各处去，不用批准，随便抓人，所以扫路很厉害，就主动的去求这样一个文书，拿了之后呢，就到处去抓，不论男女都绑起来，押送到耶路撒冷，声势浩大呀，发起了对基督徒的大面积的迫害。这一次拿着文书去大马士革，大马士革在哪儿呢？在耶路撒冷这个京城北部140里路，属今天的土耳其。这是一座非常古老的城市，在今天还是这样的城市不多，当时就是一个贸易中心做买卖的地方，经济发达，很多基督徒逃难的时候就离开了耶路撒冷，逃到那个城市去。所以扫路他知道那里的门徒很多，所以干脆去那边抓。可是在路上发生了一件事情，这样一个突发的事情是什么呢？他摔倒了，同时听到声音说，扫路扫路，你为什么迫害我？你们知道为什么以后保禄他讲基督奥体的比喻吗？耶稣是头，相信他的人是他的肢体，我们是连在一起的，跟耶稣基督，他是头，我们是身体。就是从这句话里他慢慢地领会了这个道理，
他现在抓的是门徒，抓的不是耶稣，他相信耶稣已经死了。可是这里的声音，耶稣却说，你为什么抓我？你为什么迫害我？你为什么杀我？他不是已经死了吗？我杀的是他的门徒。后来扫路，后来的保禄慢慢的知道，哦，原来那信他的，因他的名字灵洗的，做了他的门徒，就是跟他成为一体了。迫害他们就等于是迫害耶稣，是从这儿来的。然后他就答说，主你是谁？他听到这样一个声音，他万万没有想到是耶稣。这时候那个声音说，我就是你所迫害的耶稣。所以这个可以是今天的圣经金句，我们好好的记着，这个是以后保禄的神学思想的来源。第四节和第五节，他便跌倒在地，听见有声音向他说，扫路扫路，你为什么迫害我？他答说，主你是谁？主说，我就是你所迫害的耶稣。我们每一个门徒，耶稣活在我们身上，所以我们要相亲相爱。怪不得耶稣说，你们对这些最小的兄弟做，就是对我做。相反，你们不对这些最小兄弟做，就是不对我做。我饿了，你们不给我吃的；我渴了，不给我喝的，等等。耶稣活在他的门徒身上，所以我们要彼此关爱，彼此照顾，那就是对耶稣在做。可见这里说的跟耶稣生前讲的是一样的。随后扫路就问耶稣，那我该做什么？你起来进城去，会有人告诉你做什么。同扫路一起的人就觉得很奇怪，他们没有看见什么，却发现扫路倒在这里，说不出话来，只听见声音，没有见什么人。这时候的扫路从地上起来，睁开眼，什么也看不见了，成了瞎子。人们牵着他的手，领他进了大马士革。三天的功夫，看不见，也不吃，也不喝，他就是乞讨。这时候的扫路成了一个失明的人，不吃不喝三天。哦，原来三天的逼近，他在做一个逼近。他的眼睛失明了，看不到了，可是他心灵的眼睛正在慢慢的打开，需要时间。他思想正在进行着激烈的斗争，那个耶稣不是死了吗？几年以前被杀死了，怎么现在他跟我说话？而且他说我正在迫害他，我该怎么办？继续一意孤行，按照以前的路走，我还是听他的话。三天以后，有人来找他，那就是那位叫安纳尼亚的。安纳尼亚是耶稣的门徒，耶稣启示给他，你去找扫路，为他祈祷，为他复手，治好他，而且告诉他扫路是一位什么样的人？那是我所拣选的器皿，为把我的名字带到外邦人、国王和以色列子民前，因为我要指示他为我的名字该受多么大的苦。这是今天我们读的第二个圣经金句，15-16。保禄是天主特别拣选的器皿、工具，把他的名字带给外邦人，而且为了耶稣的名要受多大的苦。其实这是保禄的圣召，也是我们每个门徒的圣召。如果我们愿意，天主召教我们不是为了我们自己，
我救我的灵魂升天堂，不是，我们每个人都有一个使命，把天主的名字带给我周围的人。我们都是天主手中的器皿工具，我们也都要准备好为耶稣的名受苦，为我们这个使命去奋斗。是的，阿纳尼亚给他复手，他的眼睛开了。之后呢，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灵洗，他已经考虑好了这几天。有的时候我们真的需要经历一些考验，一些痛苦。有的人一切顺利的时候，他是这样子，当遇到一些打击，一些考验，明白了好多。就像扫路这时候经历，他变成了瞎子，什么都看不见了，他原来的价值观没有了，现在开始一个新的生活。这一关很重要，我们都需要经过这样一个安静的时间。如果不瞎，不摔倒，不生病，不住院，我们还一直在原来的世俗圈里滚来滚去，我们还一直追求那些以前认为宝贝的东西，结果生了场病。我变了，就像扫楼一样。很多人不是这样的吗？他的眼睛开了，领了洗，开始吃饭，有力量，随后就在大马士革讲道，每天去讲道。人们都惊讶，他不是迫害我们吗？怎么现在倒成了耶稣的门徒？但是事实就是这样的，这是一个奇迹式的转变，180度的，彻底的改变。谁能想到呢？对人不可能，对天主是可能的。谁知道今天迫害教会的，有一天能够成为教会的宗徒呢？在人不可能，在天主是可能的。天使对玛利亚说。在这儿，第21和22节之间，有一个过渡。他在大马士革宣讲之后呢，保禄就离开了一段时间，就走了。去哪里？去了阿拉伯旷野。到以后，保禄叙述他的生活的时候，他提到这样一个离开，但是去了多久我们不知道。随后又回来继续在大马士革讲，这次影响很大，人们很多人都听他，最后他们设了一个阴谋要杀死他，因为他们辩论那些犹太人没有办法抵挡住保禄的演讲，保禄讲的都是真的，他们没有办法反驳，最后杀死他算了。结果他听说了，晚上坐在篮子里被别人吸下去逃跑了。以后去了耶路撒冷，到耶路撒冷，这时候已经事隔3年了。他出来抓人，抓基督徒去大马士革，那是36年以后，结果现在呢是第39年，应该公元39年。可是人们还是不相信他，害怕他是奸细啊，故意来打到门徒们中间的。这时候巴尔纳伯出面把他介绍给当时的宗徒伯多禄和雅各伯，大家接待他，他就继续讲道讲道，但是效果不大。他向希腊化的犹太人，他的同行们讲道，没有人听他。最后他就离开了耶路撒冷，去了凯撒勒亚塔尔索，他自己的故乡。从39年到43年，在那里4-5年的时间，我们也不知道他做了点什么。在那边，这是今天我们看的很重要的一个反对耶稣的人，一个罪人，天主可以用他。我们不都是吗？天主希望用我们，你愿意吗？愿光荣归于天主圣善，阿门。